水波，那大坝倒掉了，这村差不多没了。 路欄已經甩咗咯。係難過。要翻個位啦。係難啦，咪難過。個位啦，個位啦。要翻個位啦，個位啦。完犊子啦！淹了吗？淹了。 南宁衡州市的六兰水库在周末发生了溃堤，洪水瞬间冲进了村庄，灾情相当惨重。 左上角就是发生险情的六兰水库。我们了解到呢，这是一个始建于上世纪50年代的一个中型水库，它的蓄水量大约是9300多万的立方米。那么由于受到此次短时强降雨的影响啊，这个水库的土质堤坝在昨天6号上午的时候是发生了缺口，那么裹挟着大量泥土的洪水就沿着河道是漫进了下游的农田和村庄。那首当其冲的就是包括像罗村和六兰村等村落，而部分的房屋的洪水啊一度是淹到了2楼的位置，有村民来不及转移，被困在自家的房子的屋顶。 南宁市从4号开始遭到了破纪录的豪雨，六兰水库的坝体也出现了大概有50公尺的缺口，因此呢，洪水迅速的灌入下游的村落，那也造成了道路中断、农田淹没，有很多的民宅是泡在洪水当中，而且疑似有多人被冲走。目前知道造成了至少2个人死亡，受灾人数达到55000人。